民进党当局为了谋取政治私利呢，不断地玩弄卑劣伎俩，搞小动作，事实上已经引发了台湾社会的普遍不满和抨击。近期呢，他们又在立法机构临时会蛮横地操弄所谓修宪的议题，妄图降低修宪门槛，为谋独打开方便之门。对此，我们坚决反对。我们希望岛内负责任的政党、团体和广大台湾同胞保持高度的警惕，不要被一步一步绑上台独的战车，不要让岛内极少数谋求政治私利的政党把台湾推向危险的深渊，与我们一起共同反对任何台独图谋。